有人却还得先为自己的身高烦恼。前不久，周笔畅做客本节目，为即将在四月举行的第13届音乐风云榜颁奖典礼录制主题宣传片。在到访之前，节目组发微博预告让大家猜是谁，结果网友们却对比比的身高展开了激烈的讨论。不是1米64吗？哟，什么时候1米65啦、啊？还长高了1公分，今年长高1公分很稀奇吗？都别吵了，我闺女1米8，光两腿也就2米。我站她旁边，她气势上有1米8。而关于之前网友对周笔畅身高的争论，她也是做出了自己的回应。脂肪多点的1米65，我脂肪少点1米64。再见。